这不是害人吗？这个是之前在 Costco 买的孩子的止咳药，挺好用的。今天看了一下成分表，里边有蓝1和红40。这个东西加不加颜色有什么关系吗？有什么关系吗？加了颜色还这个奶奶样，你还不如不加呢。不加是什么颜色？不加是不是更好一些？这瓶都快喝没了，加了以后更不想喝，这不是害人吗？ The FDA is considering a ban on red food dye in many FDA 在考虑禁止使用红色色素，原材料是石油的色素致癌，色素广泛的使用在饮料、零食里边。到了年末有很多节假日，希望在未来的几周这个法案可以通过。With the holiday season in full swing, the FDA says it hopes to act on its petition in the next few weeks.